打包机维修。Hello。啊，诈骗包裹。是有点贵。我知道，是你表达能力不好，呵呵。对啊，困难的你都不会，只会简单的。耶！停班停课。都是锁螺丝而已，没什么好看的。耶！完成了，给他拍拍手。
看不清楚的可以再回放一次哦。